接着要把镜头转到德国，来自台湾的艺术家李佩玲在柏林台湾艺术空间推出舞蹈艺术装置展《潜规律》，作为柏林表演艺术月的参展节目，内容是以声响、物件、投影以及舞者身体来辨证权力以及肢体间的拉扯，而这项展览也吸引了许多的艺术爱好者前往观赏。两位年轻的台湾女舞者在狭窄空间里各占据一方，以一黑一白强烈对比颜色，与空间里的椅子、吊衣架、小毯子、毛线进行即兴式的肢体互动。这是来自台湾的新媒体艺术家李佩玲受邀到柏林表演艺术月中发表的作品《潜规律》。因为这个东西它在讲一个权力空间的关系，就是两个不同的权力结构，它在建构它自己的权力空间场域。对，然后所以从最基础的那个毛线的编织，然后一直到一个位阶，就是一个可能是比如说有一些位阶的符码，一些椅子或是阶梯，就是一些追求权力欲望的那种位阶符码，然后一直到一个吊衣架，就是可能权力关系它有那个权力可以赋予人他所在的位置。两位舞者尽情伸展肢体，从沉浸到拉扯暴力，表演的地点台湾艺术空间就位在街边，观众们可以透过两片落地窗观赏艺术空间里头展演情形。如此一来，不但创造出窥视的观者角度，也突破空间上的限制，表达穿透橱窗，让展演精神无限延伸。台湾观电视陈思宏，德国柏林采访报道。